嘿，大家伙早喽！8月4号星期日，刚上完坡。这每天出发往大阪城跑的时候，都是先要上好长时间的坡，特别艰苦。昨天大和源先生给我发微信，在机场和咱们频道的观众合影，我不知道是什么情况，可能是观众认出了他，因为老先生又瘦，然后戴花头巾，特别有辨识度，应该是出差回来了。刚才坡上的气喘吁吁，今天轻松跑了，昨天那强度特别累。聊点什么呢？你看昨天每个人都带了一瓶水，正好昨天我特逗的事儿，这某大 V 在自己的社交媒体上跟人家说原话是怎么说来着？反正是说的不太好听，说小白特别多，对对对，说电解质饮料不能自己随便对着喝，就得喝宝矿力这种配比好的，反正就这意思。因为这事儿呢，还好像还真生气了。人那么大岁数人了，真是的，不至于。接着跟大家聊聊我怎么看这事儿。昨天怎么知道这事儿的呢？看别人转发了个消息，可能自己开玩笑，或者是自己随便一说自己夏天出汗多了，兑个淡盐水什么的喝。大卫就有点把持不住，上来就说，看来还有这么多小白，就开始科普，说运动饮料要严格配比，说什么你手对得出专业的配方比例吗？能保证吸收吗？反正怎么说呢，这大 V 的感觉就有点像郭德纲老师嘴里的主流相声专家似的，我也不知道。反正，然后后来我就半开玩笑回了另外一个人一个消息，我说我100公里的时候自备那饮料，就随便弄了点宝矿力的冲剂，后来我觉得劲儿不够大，我搁点盐搁点糖，就要发视频了哈，而且搁的特别不精确。然后别人就说，还有人说可能也是开玩笑，说那大 V 是程序员出身，可能继承了他的严谨性。然后我说我好像也是程序员，然后底下我的小伙伴乐，可不就是嘛？你说你喝点淡盐水能怎么着？是不是？那你看动物不吃盐，它怎么办呢？有肉食动物就是靠得吃的那动物的血液或者什么，或者有的动物它也去舔那咸的东西。人也一样，你说你吃它自然界产的东西，你比方说这个哈密瓜含糖量高，然后某些水果吧含糖量低，比方说木瓜就比哈密瓜含糖量低，那比例不一样，对不对？那我吃了哈密瓜我就糖尿病吗？或者我就因为它的叫什么不是等渗的就怎么着吗？那肯定不会呀，是不是？那能量胶为什么有的是等渗的，有的是高浓度的？那反正你到胃里都跟这个消化液混合，你在嘴里就跟唾液混合了，是不是？那白面馒头越嚼越香，不就是因为它就变成糖了吗？那能量饮料喝进去，说白了你得到小肠才吸收呢。每个人的胃，我刚才吃了点酸的，然后这唾液分泌旺盛，我刚才吃了点碱性的东西，吃了个白面馒头，那胃酸开始工作了。亦或是我刚喝了1肚子水还在胃里呢，我又喝了一口能量饮料，那就不行了吗？这不是不讲道理吗？你们说呢？是不是有点装？而且吧，就是刚才我上一段说的就是，我说都这岁数了何必呢？但是我可能也理解人家，就是因为昨天直播的时候我说我那天看了一句特别好的话，
知道的越少，反而越需要证明自己知道，而且大多数时候都是通过贬低别人让自己显得自己知道。我一般都是只说事实不说观点，这几年被环境训练出来的。但是这事儿我觉得观点就是他说的，你不能说完全不严谨，只不过他那个方式呢可能有待商榷。因为就实话实说，确实是你说运动，那按科学配比的运动饮料，它的效果那肯定是比自己配比的大部分时候要好，这个无可厚非。但是也不是说自己配比那就不行，就得千刀万剐呀，对不对？怎么说呢？我也不好说。就像我那100公里一样，那我自己对我自己觉得我要这个浓度高的，我要有劲儿的，那是我自己切身的需要和体会啊。而且就那个我对那饮料，如果我自己不运动的时候喝，我都咽不下去。但是那天跑到30公里，那第一瓶一口我就给干了，觉得特带劲。生命这东西，现在好多东西都解释不了，或者不能完美的解释，它都是一个经验科学。都经验科学了，就别说谁是科学了，是不是？慢慢来呗。然后好像大 V 因为这还拉黑了不少人。那咱说说正经的，就是运动饮料这事儿，我觉得啊，平常的训练运动饮料不是必须的，甚至是就是可能还没什么用。我觉得平常就是多喝水就行了，白水就行。像这种，像这2天湿度特别大，出汗特别多，你弄点有电解质的没问题。想省钱的话，买那个冲粉的那种冲剂自己冲，那搁多点搁少点没事儿，就跟做饭似的，你说甜点咸点的，就是因为世界就是因为不一样才美丽，都一样了就没意思了，对不对？但是比赛的时候，我的观点是，还是我老说那句话，每一寸肚子都得留给饮料，不能喝白水。倒不是为了那电解质，主要是你得有能量，有源源不断的能量。这东西喝下去到你能吸收，就算它是液体，从胃里排空到小肠也需要时间。第一是你到小肠才能吸收，第二是在高强度运动的时候，马拉松，尤其是到后边的时候，就是人呀是个特别精密的组织，而且特别聪明，他会代偿，包括消化系统。他觉得你现在人不行了，他全力往前冲奔跑，他就会降低消化系统的功率。我这么说可能不严谨啊，不科学，但是就这意思，把那劲儿给你使到腿上，甚至你严重一点的，有的人完了以后会有小肠有那种，比方说小肠壁绒毛出血或者脱落，所以有些人比完赛以后第2天闹肚子什么的，这都正常。它的吸收能力本来就在下降，所以你更得提早吃，提早让它补上。喝水也是，你在一个全马过程中，你虽然跑完以后你的体重是下降的，因为你水都出去了，但是你会发现你喝进去的水还在肚子里，或者有一部分还在肚子里不舒服，它其实没吸收进去，还没跟你融为一体。本来就这么难了，这个水的吸收，就把它留给运动饮料去喝，这样它至少它里边的糖带给你能量。就是在持续的运动中，糖带来的能量是不可替代的，是特别带劲的。至于电解质这事儿，昨天直播的时候我也说了我的观点，这大多数时候就是锦上添花，因为大多数时候普通人的运动强度，甚至比赛强度，因为比赛都不是酷暑的时候嘛，对吧？除了我那100公里那种。再见，我们 K 桑。
那电解质的补充都是锦上添花。什么叫锦上添花呢？就是没有也不是不行，而且锦上添花你得先是锦才能添这花，对吧？也就是说，如果你因为能力不足必须得抽筋儿，你吃多少盐还是得抽筋儿，这我都经历过。你有那水平了，该不抽筋儿，你不吃也不抽筋儿。比方这做了100公里，到后边40多公里，我基本上没怎么吃，因为肠胃不舒服了。我也完全不抽筋儿，最后也能冲刺。这放以前你让我吃了变，那北京话变夜幕虎飞出去了，该抽筋儿还是得抽筋儿。这两个小伙伴可能没听过啊，北方话就说这人吃咸了，说齁着了。那变夜幕虎飞出去了。夜幕虎是什么呢？夜幕虎就是蝙蝠，哎，有好多有意思的称呼。然后壁虎，壁虎北京人叫蝎了虎子，就是蝎子的蝎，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可能像，就这意思。然后平常你看现在我这天气我运动，我有时候吃这个，你们看。看没？我慢一点。这种糖，盐分补充，这一个里边有0.1克食盐相当量，就吃嘴里有点咸。什么时候发现这个呢？去年的神户接力，小伙伴带这个，哎，我说这挺不错。倒其实也不是因为我觉得我身体缺盐了，是因为实在跑不动了，嘴里有点味儿，或者实在累的时候。嘴里有点味儿特别好，那这一个也就是11千卡的热量，也还好。平常运动就尽量把自己身体，还有来吗？ありがとう。我对日常训练的不成熟或者说不科学的观念就是日常训练尽量自己受苦，你尽量自己在一个没那么优的条件下，这样的时候就你平时多吃苦，然后赛时少受罪，对不对？这是我一个肯定是不科学的，因为训练也要讲究科学，但是它就是这么一朴素的感觉，是不是？其他就没什么了啊。我觉得现在这社交媒体上或者互联网上，人们都就很多人太愿意批评别人了，弄得大家都不敢说话。没必要，每个人有自己的观点，自己的做法。这就跟你看世界这么大，那酗酒的、抽烟的，那多了是了，对吧？每个人对自己负责。可以讨论，可以指正，但是我觉得最好不要批评，就不是那种批评啊，就是怎么说呢？指正其实也是一种批评，就你不能攻击别人，你上来就是小白们还很多呀，这种我就觉得，不好说。我本来想过怎么说都不合适，因为我不能把水平拉到那个程度去回应这种话，那就没劲了。对吧？你像，那行吧，再过分的话我也不能说了，说了到时候大 V 听见，到时候再折腾我，再斗。反正不成熟的观点吧。我自己拿糖拿盐兑的自备饮料，我跑100公里，就是事实，没有观点。咱训练后再聊啊。8月4号星期日清晨6点49，训练结束。第3个训练日，只跑了16公里。昨天确实是太累了，平均配速4分57，最快1公里3分41。没错，今天大本城看见一队不认识的人，4分大概是3分50到4分的配速在前进。他们是跑一趟，然后歇一会儿，跑一趟歇一会儿。跟了他们一趟，平均心率146，最大心率177。
但是这就是你看，我跟他们的时候已经跑到13公里了，但是因为跑得慢，所以跟他们也觉得轻松自如。但是昨天那个压力，先跑了12公里，再跟田中先生同样的速度快一点点，我就跟不住了。所以马拉松训练有的时候就是为了最后那一下，要前面付出特别多的时间。对有小伙伴说，鞋进水是不是进汗？其实我的观察是，就是要不然跑快点，要不然过程中别停。我刚才停下来买了瓶水，这汗就顺着腿流下来了。我要跑着的话，基本不会。它这711贴牌的水，零卡、零糖、零脂。配料是，你看，原材料名只有钠和调味剂，能量就是叫什么？营养成分表示，这一瓶大概是0.5克的食盐相当量。所以你说这饮料跟饮料它也不一样啊，是不是？所以有时候我是这么觉得，就我一直只说事实，或者说我老说不成熟的个人观点，我就是避免，千万自己别有那种所谓的就好像说教或者怎么样。就是我挺支持各个行业的精英或者是精英们去做自媒体，然后跟大家分享自己的经历感受，让人们就不说少走弯路吧，至少在走弯路的时候发现别人跟他也一样。其实成为一个行业的精英或者半精英或者稍微明白点是不难的，难的就是我觉得得避免说教吧。你要说他说的对吗？说的对，确实是，咱实话实说，人家说的没错。你说他比白水比自己兑的盐水好吗？那肯定好啊，没错。但是你就非得说那样干的人就该，咱们说严重就该千刀万剐吗？并不是啊，对不对？是不是？大家各有各的选择。尊重彼此的选择，充分表达自己的观点，我觉得特别好。行，不说了，还没喝完，这还挺好喝的。这味儿就跟喝能量饮料和喝饮料那味儿是一样的。啊，那这么着，最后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健康平安。咱们明儿第4个全年日回评论，咱们明儿见。